澳门世界杯小组赛末轮，王一迪对阵华裔老将单晓娜。本次比赛赛制是48位选手进入16个小组，只有第一名能够出线，随后晋级16强。王一迪首战3-1击败了杜凯前，而单晓娜0-4不敌杜凯前。前两局比赛王一迪状态不错，11-7、11-4连胜两局，看上去出线没有问题。不过第三局王一迪状态出现了起伏，9-11告负，丢掉本次比赛第二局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如果王一迪再输一局，与杜凯芹的战绩都将变成赢5局丢3局，那样一来要比得失分比。没想到吧，乒乓球也有算小分的局面。第四局王一迪4-8落后，陷入危机，最终王一迪9-11再丢一局，大比分2-2战平对手。果然和杜凯芹要进入小分的比拼，经过计算，王一迪最终依靠小分惊险绝杀晋级16强。